欢迎回到现代战舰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玩提顿。那它的耐久是57万，速度是18.4，然后机动性是9.8，配上它的长度跟重量，所以转弯性能非常的糟糕。那雷达范围是8，声呐范围是2.4，稍微好一点。那有人会说它跟华清对打会赢吗？那是打不赢的。他们两个的伤害其实差不多，血量是提顿少一点，但提顿会依赖它的 N3 飞弹去补伤害。那是可以被干扰的，所以华清号还是直射火力比较强。那提顿的主炮还是比较强的啦。那火箭炮跟鱼雷整体的反潜效果也很普通，我试过没有很高啦，所以反潜的话只能说普普通通。但是它的防空系统很好，都是这种特殊的导弹，所以在自动防空方面是赢华清的。那我们开始战斗吧。好，欢迎来到岩峰。那我已经进到里面了。那个，跑出来了。F110的血还是太少了。1012。这 F110没有发现刚才是被我打到的吗？那提顿的特色就是它的主炮很痛，一轮是大概18万左右，是比华清的主炮还痛的。但是缺点就是没有华清那么多的副炮。我们火箭炮冷却还算可以啊。欢迎来到绿地。DDGX。这边有一台阿基坦。这鱼雷怎么打不掉？哇，他不怕我哎，太不尊重我了吧！拜拜。那我们现在要避开他们的潜艇，他们的航母动作很快，一下就跑到那个右边去卡住了。
那我们就慢慢绕去他们航母后面。这个速度真的很慢，好像就比1011好一点，101更慢。但101也有改强啦，它的话单轮伤害不会超过 T 盾，但是持续火力输出应该会赢。好，这是一台004。OK， 那结束了。欢迎来到大漩涡。那我们的航母比较强势，它一直在强攻对面的航母。哦，等一下，26怎么就在这里？先后退好了，那鱼雷太多了。对面的1012，在别哥卡在这里太麻烦了。哦，他不怕死。哦，这不是26啊，这是F110。刚才没看清楚。那我们航母快要把对面航母解决了。那别哥也打算往前打。哇，他浮出来，哼！哇，他是不是看不懂新传的传名？我觉得是。如果他看出来我是一台战列舰，他应该就不会这样往前了。那对面剩1012而已。拜拜。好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喽。